松树出枝不到位，不要急于造型。想枝节过长、出枝甚少的松树，急于造型会伤筋动骨，往后再想逼出芽来，尤其是逼出不定芽就会很难。一些主干求取苍劲的松树，在造型后会出现出枝稀疏、缺乏舒适动感，这一般就是急于动手留下的后遗症。玩好松树盆景，先要做几次逼芽，这是松树造型不同于杂木的基本规律。不管是什么样的松树装材，做什么样的造型，先要把它纵火仰望，在这个基础上再进行逼芽。对松树逼芽的同时，可依据造型对主干进行适当的吊捺定位。吊捺不像盘杂，吊捺不上芽点，不影响逼芽。对松树捺完后1年左右再进行松绑。这个小黑松进行了2年的逼芽，大多数枝条是由逼出的不定芽形成的。松树完成逼芽，形成出枝多、枝节短，在造型中就会有了更多的选择。这个黑松的枝条已经半木质化，准备做一棵悬崖造型，怎样操作？接着往下看。这个弧形是先期吊捺形成的，吊捺和盘杂很难使枝干形成顿挫卷折，就是通常我们说的拐点。逼芽完成后，可以对松树动一些小手术。扭动几次，把皮层拉松，慢慢的合拢，把它包上胶带，防止雨水进入。时间长了，这个开口的部位会产生膨大，形成一个拐角。对松树盘杂要把理顺长紧。这种小松树盘杂后，在生长的过程中容易产生线丝，形成局部的膨大变形。线丝有弊端，但也有一种好处，拆线后多养几年，枝干线丝部位的皮层会产生愈合，时间久远就会产生苍老感，变成一盆小老树。对松树盘杂造型，主要在扭动。长捋线前，要确定扭动的方向，按缠绕方向扭动皮层。韧性强是松树的最大特点，只要不是生拉硬拽，皮层拉松后，扭动的角度再大，不伤皮层，很难产生失枝。对松树造型操作中的扭动，最关键还是扭出所需要的造型。对松树盘杂操作，拿这么黑松悬崖盆景说事，扭动前最好在心里有一个造型的基本轮廓，也可以动手用笔画一个草图。造型的过程，从头到尾，主干要形成左右交错的摆动，从上往下旋，主干要有高低起伏的变化，整个造型看上去比较自然流畅。操作中要记住，只朝一个方向扭动，扭动的过程不要反悔，很容易损伤皮层。像这样，把末端的枝条扭到朝上，一盆悬崖盆景就基本成型了。主干定好型，再对枝托分布做调整。出枝随主干的弯曲变化，呈左右分布，上下交错。悬崖盆景的出枝与主干末端的枝的方向是一致的，这一点非常重要，这是悬崖盆景数式形成中的基本规律。盘杂造型后，来看看主干的左右摆动，朝左，朝右，再朝左。出枝的左右和上下分布也同样如此。下行枝剪掉。松树同一节点最多留2个枝条，把这个末端主枝剪掉。出枝一左一右，把这个枝做悬崖主干的末端，与上面的出枝形成交错分布，也形成了一个拐点和过渡。这就是松树逼芽后有更大的选择性带来的好处。对出枝做盘杂，稍作调整，芽头要朝上，
拔掉枝条下端的老针叶，剪短腕伸直，进行梭子比芽。梭子比芽也是调节整个松树盆景生长过程中养分分配中的一种手段，减强扶弱，加快弱势枝条的生长，加快进入松树成型过程中的第二步比芽——枝条比芽，逼出更多的侧枝，丰满枝托。这是整个松树培养过程中最终成为松树盆景的2个关键步骤。我是三九弄茶，感谢你的收看，下期见。